西北太平洋风王华加莎台风眼逼近台湾，随着暴风圈逐渐扩大，进入恒春半岛，强度也持续扩增。华加莎周日晚间到周一清晨发生眼壁置换，也就是热带气旋在原本的眼墙之外又形成新的外眼墙，取代旧的眼墙，成为最强台风，威力惊人。 目前暴风圈正在影响南端陆地，还有台湾东南部的海面以及巴士海峡，预估仍然是往西的方向移动。今天晚上会到达台湾南端的海面，明天清晨以后会往台湾西南端的海面移动。 华加莎以每秒21公里的速度往西北西前进，预计今晚就会以巅峰之姿到达台湾南端海面。气象署也提醒，强台瞬间最大阵风可以来到每秒73公尺，相当于17级风以上，对恒春半岛、台东以及屏东、高雄构成威胁。 提醒大家，今晚上到明天，整个东半部地区、恒春半岛和高屏的山区会有大雨或局部性的豪雨，其中在宜兰山区、花东的平地和山区以及高屏的山区会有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。另外，基隆北海岸、还有屏东的平地以及各地的山区可能会出现局部性的大雨。暴风圈笼罩台湾陆地，北部地区受到外围环流影响带来的瞬间致灾性强降雨，也将伴随闪电雷击。 不能掉以轻心。华加莎也让气象署针对台东沿岸离岛跟屏东满洲、恒春半岛发布6米巨浪告警，台风中心恐怕逼近10米高度。提醒沿岸船只特别留意，全台各地也得慎防外围环流带来的强风豪雨。金宣水网跟陈林佑珍跳报道。